大家好，我是傅医师。那么今天主要和大家分析，如果你体内有湿气的话，会看见哪几种表现呢？第一，这个人呢会觉得比较容易疲倦，叫他做事他总是提不起劲，总是在喊累，完全不想动，那么要注意了，是不是体内有湿气呢？第二，就是头皮会比较容易出油，有头皮屑，头皮瘙痒，甚至会导致脱发哦。第三，就是皮肤会容易瘙痒，可能表现皮肤有水泡、有皮疹，像荨麻疹、异位性皮肤炎、湿疹，这些都和体内有湿气有关。第四，我们可以看到肠胃道有哪些表现呢？这个人呢，他小肚子比较容易发胖，就是吃得少，但是体重却减不下来。还有就是平时吃凉的、吃辣的、吃冷的，他就容易跑厕所、拉肚子。那么他的大便呢是不成形，比较稀烂的，也可以会粘马桶的，这些都是有湿气的表现。还有就是平时容易胃胀、消化不良，那么小便呢也非常的浑浊。另外有湿气的，在女性方面呢，还可以看到有白带的发生，不管你是黄带或者是白带，比较粘稠的或者比较清晰的，这都代表体内是有湿气的。男性呢就可以表现为阴囊的潮湿。好，今天就和大家分析那么多，那么下一期我们会和大家讲解，如果体内有湿气的话，我们应该如何去去除呢？因为要知道湿性它的特点是非常的顽固缠绵的，所以它不像热气这样一去就走，它是停留在我们的体内的时间会比较长。那下一期我们再和大家分享，谢谢大家。